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在这个特别的时刻，周深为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5周年而推出的新歌《心同此愿》震撼上线。这首歌曲由央视新闻与腾讯音乐集团联合出品，携带住浓厚的爱国情怀和温暖人心的旋律，立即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热议。《心同此愿》以其动人的旋律和深情的歌词，将祖国的繁荣与梦想娓娓道来。周深的声音如同清风拂面，温柔而坚定，给人以无尽的鼓舞，听后令人不禁联想到他之前的作品《征途》，同样充满了力量与信念。这首歌不仅是一首抒情之作，更是一种激励，让每一个听众都感受到对美好未来的憧憬与祝福。在这首歌的旋律中，周深通过歌声传递了对祖国深厚的情感，感动了无数听众的心。在如今这个时代，音乐已然成为一种强大的情感纽带，连接住每一个中华儿女的心灵。心同此愿无疑是这一纽带中最闪耀的一环。在新歌发布的前几天，周深也曾发布多个版本的单曲，包括《生活总该迎住光亮》、《奔赴2024特别版》以及其他经典曲目。这些作品同样令人心潮澎湃，极大丰富了听众的音乐体验。每一首歌都以其独特的风格展示了周深的多才多艺，让人感受到他在音乐创作上的深厚功底。对于粉丝们来说，这样的音乐盛宴简直就是一场视觉与听觉的双重享受。可以说，周深凭借他独特的嗓音与音乐才华，再次为乐迷们带来了无可替代的感动与力量。作为一位在音乐界崭露头角的实力派歌手，周深的每一次新作都备受期待。随着《心同此愿》的上线，不少粉丝也开始期待周深的下一部作品，更有热心粉丝呼吁周深工作室尽快推出红歌专辑的实体碟，包含《如许》《红星闪闪亮》《如愿》《奔向你》《繁星璀璨的天空》等经典歌曲。显然，周深的音乐之路正如他所唱的那样，充满了希望与光明。随着新专辑的发布，粉丝们对未来的期待愈加浓厚，他们相信周深的音乐将继续传递正能量，激励更多的人为梦想奋斗。在这个充满挑战与机遇的时代，《心同此愿》不仅是一首感人至深的歌曲，更是一种对美好未来的向往。周深通过这首歌向每一个人传递了温暖与力量，祝福祖国繁荣昌盛，让我们共同期待他未来的音乐旅程，继续在声音的海洋中畅游，感受那份无与伦比的温暖与力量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